郭老师魅力无穷哦，可能很快又客满了。那所以我们差不多时间，我们就直接开始。我想郭老师大家应该非常熟悉，他的专业包含了宗教跟历史哦，我们讲非常多的领域哦，他都很熟悉，也出了非常多的著作。有人没位置吗？没关系，先随便坐。对，随便坐。对，对对，你都可以坐。好，那个。郭老师的那个学经历丰富，这个就不要太多介绍。我们最关注的是他那个的研究。我们是宗教所嘛，那郭老师早期是应该台湾唯一，可能现在是唯一的埃及学专家，对，对于那个埃及的各方面宗教有很好的研究。那我认识郭老师，他正在做一个比较研究，关于中国古代宗教，还有两河，还有埃及的比较。对，所以等于是他的视野非常开阔。那我刚才还在聊，就当年那个在中研院研究那个鬼。的时候还被记者讲说中文院在讲怪力乱神啊，我说我们这里是宗教所，我们很欢迎弄各种怪力乱神的事情在我们这边聊一聊。对，然后今天这个题目啊，我们当时要题目的时候，我们在讲，哎，巫蛊还在跟嘉凯在找我们要做海报，说到底比较具体是什么，所以也还不太能确定，所以这个题目非常新奇哦，我们就热烈掌声欢迎那个郭老师帮我们一下。感谢这个林建元先生的这个邀请啊，这个宗教所这边是不是老顾客了啊？不知道哪一年宗教所这个成立的时候我就在这儿，这时候跟这个李凤凰老师啊、蔡燕老师主办这个，我当时只是那个敲边鼓，因为我就是冲人头的，我就说等于说多一个人教书嘛，但是呢也在这边。过了几年啊，碰到一些同学还是很好的。那这个，大家刚才讲我自己的研究，其实我基本上应该是算是历史吧，但是呢，但是我的历史不是宗教史，所以呢，我也就算是研究宗教的。但是我基本上不是科班出身的，就是说我不是宗教所出身的。那我的宗教研究呢，其实就是。半路上一路看一路学啊，然后有的时候是临时抱佛脚找点东西看啊，所以我所谓的这个宗教研究其实是一个很杂的一个东西，就是说它不我觉得我自己没有太多系统啊，但是呢但是基本上我想从我的原来的历史的训练来看的话呢，我还是说这个从一个把宗教现象当作一个历史现象，历史上的宗教，我把它当作一个历史现象来了解。那么从这样子的一种角度来看这个历史上的宗教，其实现代的宗教也是一样，也是有它的历史的根源嘛，对。所以至少从历史的角度来看宗教是一个谈宗教或者研究宗教的一种办法了。那今天这个题目汉唐的巫蛊啊，等一下我就讲这个巫蛊的问题，就是说到现在为止在中国的这个西南，比如说云贵的附近呢，还有这种传说了，就是蛊下蛊的那时候有人养这个百足之虫，对，他把很多毒虫放在一块，然后互相咬死了之后呢，剩下的那只就最毒的嘛。大家看武侠的时候，金庸的小说里面也有的，那是真的有那种传说。那是不是真的有那个事情啊？可能也有，反正就是说，因为你如果要这个用这种毒物来害人的话，那是就是一种办法，天然的。所以用那个东西来那个剩下的那个最毒的虫子呢，怎么样的用一种办法让被害人吃下去啊，还是说咬他呢，还是怎么样？所以细节当然我就不讲了。那人类学家其实有很多人研究这个的，大家如果去上网搜寻的话，就是研究当代的或者近代的这个巫蛊的这个事情的话，那但是这个东西它在中国来讲，它是一个源远流长的一个现象啊，这个所以它就是一个历史现象。那么它当然反映出来某一种人的。信仰啊，心态，就是为什么大家相信有这个事情？那他的
根据是什么，那么它到底有没有效，或者它到底这个是不是真的有这个事情，这反正 它是很复杂的一个现象，就是一个历史现象嘛。我如果开始讲的话，我觉得我从这个历史的本行来看啊，就是大概有几个要点嘛。第一个就是说五谷的缘起，然后呢五谷事件概述，很简单的，因为太多了就不能讲很多。然后呢第三个就是说谁在那里放谷，第四呢是被害的人是谁，那么第五呢是五谷的社会及宗教形态，就这么几个重点啊。那这个但在那之前呢，我的一个引言就是这个，就是说我们研究人文现象，对吧？现在大家都知道多这个多角度跨文化，这是一个趋势，对吧？那么从一个研究历史的角度，历史上的事情基本上资料是有限的，那么怎么样用这个有限的这个资料来看历史上的人文史，这是一个最基本的，就是说研究历史的人所碰到一个基本的问题。那么那我刚刚已经说过，我觉得呢反正历史上的事情的历史研究的方法是一个基本的了解人文现象的一个方法，当然还有别的方法，对吧？历史宗教文学都可以的，各种方法。那从这里呢，我就先讲一下我个人对历史的一个了解啊。那么各位同学可能宗教所的吧，大部分都宗教所的，也许没有上过史学方法论。如果没有的话呢，那刚好我今天讲这个，我不是来给大家上课，是我要讲我自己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对历史的了解。那么大家可以，我觉得这个了解呢，可能比我讲的东西还有意思。那对我来讲，因为这是一个根本的一个东西啊。那么，那什么是历史？很简单的，曾经发生过的事，过去曾经发生过的事就叫历史，这大略的这样讲。那么发生过的事情呢，有一些留下了一些痕迹，就表示说有材料嘛，有东西看。那么从历史研究的角度看，有一些痕迹可以帮我们了解那些发生过的事情。那么这些痕迹可称为史料，比如说文字啦、什么建筑啊、各种的物品啊，这都算是史料。但是史料这些痕迹不等于历史，因为但是人们可以借着研究史料来推测某些历史事实，所以这个是基本的。另外呢，单独的历史事实不构成真相，比如有一个文献、有一个物品、有一个什么东西，它不构成历史真相。但是一连串的历史事实呢，有可能构成对历史真相的了解，就是你要串起来。那么对于做研究的人来讲呢，就是说在各种史料中间选择一种材料，一些材料来构成对某一个事件或者某一个时段的一个描述。那么一般我们就叫做研究历史了，历史写作了，对不对？那么写作得到的一个呢结果呢，就是所谓的历史知识，我们看到的书啊，历史研究什么书，教科书上都是嘛。历史知识呢，是历史家解释史料或者排比个别历史事实得到的结果。那么这是一个基本，就是说有材料，有历史学家，他看那个材料，把材料串起来，那么到建立出来的东西就是历史知识。所以呢，第四点，历史知识历史事实，就是说有那些事实，一个个的事件，不等于历史知识。历史知识是对历史真相的一种描述，它有可能接近一部分的历史真相，但不是无条件等于历史真相。它有可能是接近历史真相，但是它不是说就是历史真相。另外一点很重要的，历史知识呢是一种被动的一种存在。谁读了这个东西，读者对历史知识的利用呢是主动的，是会造成后果的。也就是说，历史写作的发生作用呢，是作者跟读者共同造成的，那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东西。你历史研究人写的东西，你写的再好或者写的再差，如果别人读的话，那就没有用处，没有作用。
OK， 那下面就要跟我们今天有关，就是你题目是什么？你到底要研究什么东西？什么东西值得写？什么东西不值得写？那么也这就是每一个做研究的人他必须要理清楚的。那么就是说，客观的说呢，过去发生过的事呢，所谓的历史，真正的历史，基本上已经不存在了。但是因为人是有记忆的动物，那么记忆造成人的自我认同，那么人也靠记忆。啊，记忆完他要理性的，才可以处理那个记忆，形成个人的价值观。那么社会的集体记忆呢，形成文化认同。那么这使得了解过去发生的事情变得比较重要了，因为文化认同是社会的集体记忆所造成的。那么在人与人之间呢，承认共同的记忆呢，是形成社群的一个基本条件。如果个人对于曾经发生过的事有不同的记忆，那就必须得到一种共识，对吧？人群之间每个人如果对于曾经发生的事情，不是大家觉得说我说这样你说那样子，那怎么办呢？那需要有一个共识，否则无法共同的生存，对不对？那么如果有人认为他的记忆比别人正确，我的对你的错，那同时呢，他又可以设法让别人同意他的记忆的话呢，那么一种共同的群体记忆呢，就可以逐渐的形成，也就是大家逐渐的有共识。但是人要如何让别人同意他的记忆是正确的，是真正发生过的事呢？这就牵涉到人类社会的一些现实，也就是说记忆权威的建立造成了共同的历史记忆。有一种权威是大家都觉得就是这样子。那么可想而知的，这样子的历史记忆呢，不等于真正发生过的事情，因为这是由一种记忆压过或者取代另外一种记忆。那历史研究的一个基本作用就是强化某种历史记忆，对，因为你写出来一个东西，你就是这是你所造成的一个所谓的历史知识，也就是某种对过去现象的一种记忆。一者是强化，或者是改变。你要推翻以前的事情，改变以前的历史记忆。那么当然很多时候呢，你的东西你研究的结果也在发掘或者形成新的历史记忆。那么同时呢，还有更麻烦，就是即使是有相同的记忆，个人跟你的记忆到底代表什么意义呢？如何解读呢？也是有问题，对。所以历史研究是一种兼有主观跟客观两种因素的活动。材料的被发现呢，可以是一种客观的活动，但是如何利用这些材料来重建对过去曾经发生的过的事情，就主观的活动。那么这当然还是很简单的，很简化的，因为你也知道，就是说材料的被发现是真正客观的吗？也不是。对，你这个材料你要怎么样看着材料，那就其实已经牵涉到一个主观的一种认知了嘛。啊，那就是一个反正简单来说就这个样子。什么样的题目值得做呢？是要看个人研究者个人的价值取向哦，因为没有任何题目是值得做或者不值得做的。那关键在于研究的人他所提出来他的理由是什么，他的理由是不是有说服力。那么当假设研究独立进行的，就是说不是其他人给他的一个题目做你非得做这个题目不可，你而且你可能需要告诉我答案是什么。但是呢，没有说服力是两方面的事情，有没有说服力是两方面的事情。一个是研究者或者立论者的社会文化背景，以及接受者的社会文化背景，这两群人写的人跟读的人两者共同造成的。这个对，在这边。但是又是有一个问题，就在这值得注意，就是说某一种说法如果具有说服力的话呢，它不一定是它的说法的内容有道理，常常是谁在说那个东西。我现在说这个东西可能大家觉得我说的有道理，其实不见得，大家不去想想看，新的说法代替了旧的说法不一定代表新的说法在内容上比旧的说法更有解释力或者合理性。
常常我们说有个新的理论出来了，这旧的理论他不看了，不管他了，那么这是这个意思。那主要是说看谁在说，是谁在听，说的人是谁，听的人是谁，因为这跟听人他自己的程度有关嘛，对不对？如果这个听的人他都没有了解前面的东西，大家听到这个新的东西是很好，但他如果对旧的东西有深刻的了解，说不定他会觉得有点问题的。所以这个就是两方面的事情。所以呢，历史研究跟阅读，就刚才的读者跟这个作者的两个方面来看，一个是私下的活动，一个是公开的活动。那么，各位回家读历史，可以是一种私下的活动，你自己在家读，对吧？那么你读了历史，也可以你了解一些事情，得到一些满足感，得到一些启发，这都没问题。但是呢，如果读者想要利用他的知识去做一些什么东西，说一些什么东西的时候呢，那就不一定是私下的活动。因为历史知识，刚刚讲的历史知识，就是你看到的这些历史研究的结果，那是你的知识，常常是人们行动背后的动力。不论是私下或者公开都一样，都是你行动的动力。历史写作一样，我一个人躲避疫情在家里搞了半年，就写了一本书出来，那是私下的活动，对不对？但是呢，这个书如果要公开的话，那就不是私下活动，不只是私下活动，对不对？那么作者通常期待作品可以公开出版，供大众阅读嘛，这当然。那么作为知识的创造者，历史知识的创造者呢，历史作家在理想上呢，应该要能够遵循一条原则，就是说，他所生产出来的历史知识呢，是基于历史事实，而不是伪造的。那么有人认为呢？尽量接近真实的历史呢，是历史家的责任。当然了，我们说历史家求真，对吧？这大家都会说。那么，当然这个意思就是说，不真实的历史是对社会、对文化是有害的。当然，基本大家这样子，你当然要写真实的历史。那么，史家写作就像法官判案一样，对不对？那么，应该追溯案子发展的历史，才能够还原案情的真相，使得罪犯得以伏法，这是一个基本的一个信念，对于研究历史人来讲。这个问题又来了，就说一个历史家即使是用了完全真实的历史事实，他仍然可以写出一篇不真实的历史叙述。那么就是说，因为历史事实虽然是客观存在，真正绝对客观的历史事实可能不存在，所有的历史知识都来自史家对史料的了解跟解读，因而也就难免会有个人的偏见或者疏失。那么何况有些时候呢，写历史的人呢，会为了某种历史的某种目的，现实的目的而操弄史料，甚至故意扭曲史料，那么以创造一种适合特定目的的历史知识和历史记忆。那都历史知识的历史记忆都是写的人创造出来的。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你怎么写，还不表示就一定会有那个效果，对吧？因为你史家如何写，不表示读者会如何理解，或者说读者会如何利用他们读到的历史。所以这个中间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现象，就是说有一些人在那里写历史，编写得到一个东西，不管他的动机是什么，他的目的是什么，读的人呢，其实应该是有某种自主性的。他要不要跟着这个写的人去追寻他的那套说法呢？其实是有选择的。那怎么会有选择呢？是读者自己的能力的问题。如果读者自己没有那个能力，无法分辨那个字里行间的一些问题的话呢，你就被他牵着鼻子走。如果你有那个能力的话呢，你就可能就会看到不同的东西。所以即使是一个完全虚假的、虚构的历史呢，也不见得是不可读，主要是看读者是谁。那么我自己当然觉得说呢，写的人呢应该要避免的，就是说避免说我这个已经是这个历史的真相就在我笔下了啊，这样子说的话呢是会有问题的，因为到现在大家很多人对历史研究的了解来看，历史真相只能够 approach， 只能够接近，能不能真正掌握，其实是
老天爷是知道，对吧？那但不是说历史家不必追求历史的真相，而是要用反省的态度承认的。写作历史家所做到的事情，只是尽可能以诚实的态度去追求，那么接近历史的真相。那么这个诚实的态度包括承认个人可能有了文化偏见，他承认所使用的材料不见得完备，他的了解呢不见得合适，并且愿意接受同行的解释，这就是很重要的，就是要接受别人的同行的解释。也就是说，历史作家如果是属于一个历史研究的或者学术研究的群体的话呢，他的东西要接受公平，大家公，就是你出来以后大家要讨论，所以书评啊讨论会这都很重要的，就是在这种机会你才可以检验一个人他自己闭门造车出来的结果可不可以让大多数人能够接受。所以呢，历史写作的主要功能呢，我认为呢不是为了娱乐读者，但应该也要了，如果你不娱乐都不读了，对不对？所以可能呢还是一个写作的方式，写作的手法的问题，也不是为了表达高深的哲理，就是说我们到写历史是不是要表达一些对历史现象的一些体验啊，一些什么什么，主要不是那个。但是呢，如果你有那个的话呢，我想每个人，至少我认识了很多的写历史，都希望说他写出来的历史有某种哲学的深度。这人总难免有这样子一种对自己的期望，对不对？但这不是主要的。那么历史家主要是负责提供的这个有负责任的历史叙述，但是那个也不见得是所谓的真正的历史真相。提供的是什么呢？是一种相对可靠的集体记忆，相对可靠的集体记忆。那么这个东西你写出来以后呢，让读者可以在充满无数的所谓的事实的记忆之海中间呢摸索一条去路，因为读者不是只看你的东西，大家看很多其他东西，那你的东西是不是像灯塔一样给人家一个可靠的一种指引呢？那么就看你的这个作品到底能够得到多数的人的这个认同吧。那么因为呢，如果你不认为自己有责任去提供接近真实的历史的这样子的一种责任呢，那就用法官不重视追寻案件的发展，那你写历史还不如去写小说，那就更好，更容易发展发挥你的想象力，对。因为至少呢，小说作者可以从自己所了解的人性去描述一段故事，也可能有可能掌握一个时代的历史真相，对吧？就是说写历史跟写小说的差别是什么，这大家也常常听说的，对不对？那个是有名的话是谁忘掉了，那历史作品中除了人名地名时间是没有真相的，人名地名时间都是真的，但是呢把那些东西串起来的那些说法呢不见得是真的。那么小说呢刚好是相反，因为大家常说小说是反映人生，对不对？反映历史什么的，所以小说中间的虚构的只有人名地名和时间是虚构的，但它所反映出来的那个人性人的现象其实是历史真相，至少是某个时代某一段时间，对。那么当然这是比较极端的，但是他说出来一些重要的现象，就是说历史跟小说中间的差别到底是什么，就这样子啊。好，那么这是我对历史一个基本了解。那我刚才讲这么大套啊，大家可以用我讲的这些东西这些原则来看看现在要谈的这个东西到底应该要用什么样子态度去了解它啊。那当然我这中间有材料，我把材料编起来说一个我觉得是合理的一种说法，那么这说法呢我觉得合理啊，可是各位不一定觉得合理的，这大时候才大家可以慢慢的想啊。那么所以呢，刚刚讲的现代中文中间讲的这个五谷这个东西呢，它的参考系统就是说现在比较可以还可以比较容易得到的是西南少数民族中间流行的这种所谓的谷。那么在古代呢，五谷这两个字呢虽然是常放在一起，但是不完全相同的。那么五谷是两个东西啊，
巫是巫术，蛊呢是一种病痛或者病毒，对吧？巫是巫，蛊是蛊，这两个不一定有关系的。那么用巫术呢，施行巫术使人生病，中所谓的中蛊中毒，那么就是巫蛊。那么祝祖的这个办法呢，就是巫术呢，以祝咒之术呢，达到令人生病或者死亡或者各种祸灾灾祸的目的。那么其中呢，也不一定有蛊毒，所以呢，巫蛊呢，祝祖合而观之呢，都是用巫术的手段达到加害他人的目的，可以用这个所谓的黑巫术一词，不过这啊宗教所说也大家都知道。黑巫术，反正那个词儿就是一个大家常用的，但是中间也有一些问题，对吧？那不管。所以呢，从这个材料来看呢，最早的观音蛊呢，在甲骨文里面就有了啊。那蛊是一种治病的一种原因啊，这个性质不明。那牙齿痛就是蛊。那《左传》里面讲“敏从为蛊”，它解释这个蛊这个东西是什么东西，就盆里面、碗里面的长出虫来了，就是说剩下来的这种食物啊什么的生虫嘛，所以呢，这里的蛊呢是某种虫吧啊。那么周礼中间呢，居然有一种官专门管除这个毒蛊的，这当然是周礼当然是一个理想化的一个东西了，所以这东西不见得真的存在，但是显然当时的人呢。创造周礼或者写出周礼这样子一个东西的人，就觉得那是一个可以要的一种官，一种政府里面有那种设置，就表示说那个毒蛊这个东西在当时社会中还是有某种的怎么讲值得重视的一种这个现象吧。那么在这里的话呢，蛊呢是某种的毒物。那还有的时候呢，它是以某种恶灵，到《史记》里面的看到的，《史记》啊《后汉书》里面讲的，这个地方讲的蛊，什么蛊灾啊，然后呢，这个《礼仪志》里面讲那个大挪里面讲的一些东西，它是可以有一些这个这种怪物啊是可以吃蛊的。那么这个东西在这样子的一种文献中间看到的蛊呢，是某种恶灵。它有没有毒，那个是另外一回事，但是它是一种显然是需要被这个消除的一种 spirit， evil spirit 或者什么之类的啊。往下走呢，到了隋书立礼志中间记载呢，那蛊呢还是某种毒物。那么这个说法呢，就是说有人在把这个虫啊各种毒虫放在那个罐子里面，大家互相咬，那么这就是我们现在看到一般的传说，在现在西南地区的人说治蛊的办法，那其实在这隋书地理志中间已经都提到了，所以那个传统呢是一个很长的一个传统，就是一直在民间不断的流传下去啊。所以这是一种说法，这种蛊呢就是说是一种百毒之虫嘛，对啊，那它是一种毒物。这是基本上是一种说法。在这个《齐民要术》啊《荆楚盛书记》这些这个文献中间的，也就是魏晋六朝时候的文献中间的，都已经说了，人得蛊，欲知姓名者，取香荷叶，放的助病人卧席下，令呼主名，蛊主名。所谓的蛊主，就是说谁放那个蛊。谁养那个蛊，那个养蛊的那个人就是蛊主，对吧？那所以要找出来谁放蛊谁害人的话，你得有一种办法。那么这个办法呢看起来有点像某种巫术吧。那为什么把这个香荷这个现在我们还买到，这叫一种菜，好像可以吃的一种小小有点像白菜的那种东西，我想忘掉叫什么名字，那个菜场还有啊。那么这个放在那个病人的那个床下面知道，另外那个《荆楚盛书记》的说法呢，差不多也是相合，对 ，OK。《荆楚盛书记》有另外的说法是说，五月的时候呢，暖气始盛，
啊古都并行，就说这个虫子开始出现了。那么朝野进展已经到唐代了啊，有飞骨，其来有声不见形。那么这个说法呢，是看起来像是会飞的一种虫吧。那么这个蛊毒啊，是一种害虫啊，虫害或者害虫。所以呢，可以总结一下，就是在古代文献一直到汉唐时代的这个文献，你们看到的蛊是这样子。一种就是它是一个毒物，一种是一种害虫，啊，害虫就是说谷物不发。这个我们到现在家里如果有米的话，就是你如果米放久了会有虫爬出来飞出来，对，这个我是有亲身经验的。我因为有一阵不在家，回家以后家里原来放了一包子米，全部里面都是虫飞出来的。就说本来没有虫的，为什么会有虫出来呢？奇怪，对。啊，另外一个就是一种恶灵。就大概就是三种的这个概念，这三种概念不是应该是不是先后的取代的关系，而是可能是同时并存的，在不同的情况下、不同的社会阶层里面流传下去的。那么第二个就是汉唐时代的巫蛊的事件。那么刚刚讲的那些东西啊，就是说那些材料都看起来就是那个蛊，就是啊民间大家就对于某种现象，毒物啊。食物这个腐坏了以后就虫出来的那个，但是没有牵涉到一个东西，就是那个宫廷政治的问题。那么到了汉代是特别奇怪，就是说出了这个东西，宫廷政治呢有一种新的那个斗争工具，就是所谓的巫蛊。那么这个一开始就是说汉武帝之前还没有，到了汉武帝的时候呢，特别开始有这个有一些事情出现。早期的时候，汉武帝那个皇后叫嫦娥皇后。那么这个汉武帝本来跟她结婚呢，是因为某一些这个家族利益的关系。结婚完了以后他不生小孩，据一个汉书讲没有生小孩。那么他有汉武帝有新的这个宠爱的宠妃。那么所以呢，这个陈皇后呢就这个用某一个女巫了，替他巫蛊祭祀啊，祀祭祝祖，大逆武道。我就说这个陈皇后不高兴，对不对？因此想要这个用这个巫蛊的方式呢，来害，为了害这个卫子夫了，为这个卫妃嘛。还有那个时候还没他还不是那个皇后，然后呢，或者是害的汉武帝不是很清楚，基本上行这个巫蛊之，所以他是大逆武道，啊，是非常重的这个罪行。那么这是一个，那是第二次，不是，其实不知道，这中间还有我就不讲了。到了正二二年的时候是比较严重的，就是汉武帝。晚年的时候，那么有一个这个巫蛊之祸，这个巫蛊之祸是在中国历史文献中间流传最久的，所有的念历史人都读过，你只要读过《史记》《汉书》的话，都知道这个巫蛊之祸呢是非常对汉武帝的晚年的这个政治造成很大的影响。因为大家的主要的问题就是说，这个我就不讲，主要的就是说汉武帝这个太子，这个卫子夫的卫太子。跟这个武帝之间呢，关系不是太好。然后武帝又年纪大，那时候六十几岁了，年纪大，但是比我可能还小一点啊，六十几岁了，身体不太好，所以他常常这个精神也不太正常，不太这个不稳定了，所以迷信，觉得有人害他什么的。那个是，有在这个中间呢，有一个叫江充的人，这个江充是他的这个是一个宠这个武帝所宠幸的一个人。那么他这个江充跟卫太子也是中间有一些冲突，所以呢，基本就是说，这是宫廷之间的太子的系统、非太子的系统啊、权力斗争之间的一些相互的一些影响啊。那么使得呢，这个卫太子呢被告说他是行巫蛊来想要害这个汉武帝，那么这是一个基本的一个。所谓的
世界的主轴嘛。那么汉武帝这个魏太子他被逼的没有办法了，只好因为汉武帝人不在长安，在外面，那么他被逼的不得了了，没办法的时候呢，他只好起兵造反，那么就坐实了他的那个罪行，就是说他想要汉武帝，造反没有成功，那么这个太子后来就被这个打败了，兵败就自杀了这样子。那么这一连串的事情啊，其实是。据说是这个死了大概有上万人，数万人在长安城里面，就变成一个巷战嘛。因为他太子有一个军队，跟那个禁卫军，这个武帝的那个汉武帝的那个禁卫军，所以就等于说是有一个内战啊，所以死了非常多人。所以结果就是说，汉武帝当然保存了他的这个皇帝的位置，但是他不久他就过世了。那这些暂且不讲，就反正就是说。过程非常的血腥啊，这样子的话，就是我们刚说了哈，这个就说这个是我基本上我认为它是一个宫廷政治中间的一个斗争的一个结果。所以呢，巫蛊这东西它本身不是很重要，在这个事件中间，它变成一个斗争的一个工具。就是说你说他有行巫蛊，对不对？那么被告的人呢，很难说他没有做，因为巫蛊这事情本来就，你在那里晚半夜在那边祷告，谁知道你有没有祷告？但是人家说你有，你说没有，那就看要相信谁，对不对？那么所以这个是一个。一种斗争手段，但是那不是我说的，就是说，如果我们看材料啊，好像不是那么明明白白，就是说有些人觉得我就是要拿这个来做斗争的，那么另外一些人就倒霉，不是这样子的，不是每个人都很清楚。那么因为呢，所有的人呢都带有这个半信半疑的心，就是说到底有没有这回事啊？那很多人就是说觉得可能有。但他又不能说没有，那么那怎么办呢？那有人说有，说你只好再写信了吧。这就是有点像我们后来可能会再提到，就是所谓的这个欧洲这个14、15世纪那个抓这个女巫的那个事情，跟这有点类似啊，就是说社会心理的问题。我刚刚讲这个集体心态的问题啊，所以呢，这个巫蛊之祸呢，政和二年的这个巫蛊之祸呢，是一种政治斗争、争宠、社会不安以及个人迷信的一个综合现象。那么它开启了中国政治宫廷政治一种斗争的模式。那么后世的文献中，今天不断提到汉武帝时代的巫蛊之祸，它是一种，可见它不论是一种负面教材或者提供后人模仿的灵感呢，都具有划时代的重要性。也就是说，到汉武帝时代，巫蛊这个东西本来是在社会中间，反正就是有这些知识，但没有人把它弄到那个所谓的政治斗争里面去了啊。那所以我们看一下，从巫蛊啊，从那个汉武帝到这个西汉末年呢，70年中至少发生了7次重大的巫蛊事件，牵涉的主要人物都是诸侯王跟太子、王后之类的。这中间，所以每过10年就来一次，平均呢，每个10年就来一次，每个10年就来一次，所以也蛮厉害的。就是说，而且是在这个影响的这个范围是这个朝廷中间的这个东西，所以你可以知道，就是说这种东西对当时人的这个普遍的人的这个心理的影响其实是蛮大的。但是有一个现象，就是说逐渐的呢。巫蛊这个东西虽然是被用作一个政治斗争的工具，就是说常常有人说某人行巫蛊，所以就打击他或者是把他抓起来什么的，但是呢，有的时候呢，事情过了又有另外一方的力量出来，也就是说那个事情不完全是一种信仰的或者迷信的问题，而是大家都已经比较清楚说有人是被诬陷的，没那回事儿。既然你可以承认没那回事的话呢，那应该是说有一些人呢认为说巫蛊其实
好像不是真的有什么东西，对，不仅是真的啊。那但是这个虽然是有这种情况，但是还不表示说啊一切都恢复到一个所谓的理性的状态之下啊。也就是说，宫廷中的巫蛊事件呢，是一种社会整体形态的一个反应。但是宫廷因为它是一个特殊的环境的，所以牵涉的人通常是皇亲贵戚的，通常又牵涉到那个皇帝本人，所以呢，他这个是一个很大的罪名的啊。所以呢，基本上我们看到的史书中间记载，当然都在史书中间记下来的，应该是真正的巫蛊在那个社会中间所发生的那个频率，应该不远远超过这个。就像我们现在这个所谓的 COVID 跟这个新冠性病毒，你被筛检出来的其实是少数嘛，因为还很多人没有筛检出来啊。那么这个西汉、东汉、宋，然后呢六朝，一直到唐都有。那么举一个例子，是宋代南宋这个南朝宋文帝时候的一个例子。那这个就是特别有趣的，就是说，因为提出来就是说，因为他这个有一个叫人遇到这个。有他的巫蛊事件，那么这个人呢，他说他这个行巫蛊啊，他就是说他被抓嘛，好像是。然后呢，为什么他被抓呢？因为他可以意识鬼物，可以服食求仙，那么可以通天，所以呢，这个人呢，他虽然说他是你说他是个巫师吧，他讲的那些话或他做的那些事情，其实跟那个。后汉以来的所谓的方士传统，跟魏晋以来求仙的传统，以及跟天师道的这个传统，好像都有一些关系。也就是说，这个东西，这个所谓的巫，行蛊的这个巫，它是不是跟那个民间信仰的中间很多的这个不同的传统的都有一些关系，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现象，唐代呢，也其实是相当的这个惨烈的一件事，就是这个武则天的时候，武则天的还没有登基的时候，就发生了这个跟这个他跟那个皇后跟争宠的结果，也就是那个王皇后那个跟武则天的武那时候还是武装争宠的一个事情。那么反正就是说牵涉到的就是说这皇后呢被告说她是行巫蛊来害这个皇帝，所以呢皇后被废。那么这跟汉武帝其实是差不多了，同样的就是说一个皇后被人家告说她行巫蛊，然后呢结果就是胜利者是谁呢？就是武则天了，她胜利了她就是说她成功的让这个高宗呢给废掉然后他自己后来就变成这个辅政嘛，变成那个皇后他当了皇后以后，别人告他行巫蛊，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对不对？结果呢，他起高一着，他没有被告倒，反而把那个告他的人给他那个除掉了。所以这就是说，这个武则天的这一段故事，其实比汉武帝那个事情呢，其实是。你说精彩，我是说惨烈，都是一样，就反正是一个非常，非常这个，血腥的一些活动啊，所以也就是说，在唐代还是这样子，所以我这个做了一个简单的一个搜寻啊，就是说在宫廷中间发生的，从汉到唐，大概有五六十个例子。从汉到唐，五六十个例子，就是说有记录的，在这个宫廷斗争里面，所以这是非常可以说是非常非常多了，就是说每过十几年就有这么一次。OK， 那在这个中间呢，因为武则天曾经信任一个佛教的一个僧人嘛，就是跟他本来办事情，那么所以佛教也被牵连在中间。
那么但是呢，这个因为我就是想说，这个事情啊，有五谷这个事情跟佛跟道其实都有一些关联，也就是因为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看如果说那个看佛，佛典或者看这个道藏里面，关于谷的东西非常多，就是说佛那个佛教的这个僧人呢，跟道教的这个道士呢，通常都会需要不但处理鬼的问题，还处理谷的问题，啊，所以这个是他们所必须要处理的，所以那个谷道，你看，就是说在这个《大般若波罗蜜经》中间的，就提到说，你如果需要要这个抵御这个蛊害的话呢，可以怎么样念什么咒这样子啊？所以呢，从汉道堂有关五谷的事情呢，在这个宫廷中间呢是不时的流行五谷的事情。那么有的时候只能是有目的的特定人物。但有的时候看起来呢，只是欲加之罪的一种方便，基本情况也和汉代相去不远，所以呢，可以合理推测，就是类似五谷的事情，不但在宫中，会有更多没有被记下来的例子，在民间更是广泛存在。所以呢，那个有关五谷的资料呢，也呈现出比较多与佛道两教与民间信仰的关系，这个就是刚刚我举的那例子。那么，谁在那放？那么根据我们看到的这些例子呢，基本上就是说，是一些所谓的武者，对。但是他们这个其实真正的是要看幕后的主谋者是谁。因为在民间呢，也许可以找到百姓自行施巫术的地址，但是在汉唐之间有关巫术的记载看起来，巫术事件大部分是发生在这个宫闱之间，施行巫术的人以女性为主，通常为女婢或者女巫。那么由于一般认知上巫术的施行者必须是具有某种能力者，也就是巫者之流，所以呢巫跟蛊连在一块，对吧？就要有巫者才可以行这个蛊啊，可以害人。那当然就是说这中间牵涉一个问题，就是女巫的问题啊。那为什么是女巫而不是男巫呢？那是说从我们有的记录看起来女巫是比较多的啊。那这个中间呢牵涉到一些问题，就是说为什么是女巫？因为如果是在宫闱之间的话呢，后妃之间的互相的斗争的话呢，那个只有那个女性的话比较容易出入嘛，女性在宫闱之间是比较容易出入跟这个后妃们接触的这个关系，所以她是比较多的这个例子是这样子的。那么这我自己的一个解释，就是说这个后宫是一个独自的一个小天地了。通常是后妃的活动的唯一空间，那么这些宫闱中间的妇女呢，不一定是那个皇后啊，他们下面那批宫女们，那么他们的社会接触跟人格心理呢，会受到这些狭小的空间所限制所影响，那么他们的社会就是被他们的这个活动被局限在那个小范围，那么他们的这个所谓的生存的这个空间呢，其实是。相当大的空间是受到这个到底皇帝喜不喜欢你这件事情的一个压迫，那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之下呢，怎么样疏解这东西呢？是很难很困难的，所以有人以宗教的方式解决个人的问题，有些人就是信佛了，大家知道魏晋南北朝以后，很多的这个甚至皇后本身也去信佛嘛，对，这个北魏那个什么那个林太后。然后这个，那么当然有人信佛很虔诚，也有人呢依赖巫蛊了，就变成它也是一种信仰活动。所以呢，这个是一个从一个那个生活的环境来看，说为什么在那个宫闱之间的女性，她能够这个比较好像比较多的行这个巫蛊的事件。但我特别要说，就是说这不表示一个性别的关系，不是说女性就特别迷信，男的就不迷信，或者女性会害人，男的就不会害人，这不是，这是我们现在有的这些材料啊，是这个样子。那么这个样子呢，要怎么样了解它，当然就需要更多的这个，如果有机会的话呢，我现在就是说，这个
不一定有这种其他更多的材料来佐证，因为通常我们看到这些材料在这个史料中出现了之后呢，它的前因后果可以稍微梳理一下，但是呢，不见得能够真正的了解这些施行巫术的或者叫人家行巫术的这些女性，她们到底的所谓的心理状态是怎么样的啊？被害人是谁呢？那么如果看这些例子呢，大多数的被害人呢，或者宣称被诅咒人的地位都是比行巫者高的，比如说皇帝啊、皇后啊，或至少地位相当，就是彼此争宠的后妃。那么很少看到说居高位者以巫蛊之术加害他人，也就是皇帝很难，你很少听说皇帝在那边叫行个巫蛊去那个啊。那也就是说，巫蛊之术的实行通常是一种以下犯上，尤其是犯到皇帝的行为，所以他是大逆不道。那么也就是因为如此呢，他的罪名可以变成宫廷斗争的利器，被扣巫蛊的罪呢，通常难逃一死。因为虽然查无实际，但是人们总倾向于相信事出有因。要控告别人行巫蛊不难，要证明自己没有行巫蛊就不容易。那这是一个基本的一个情况。所以你这巫蛊的东西就这样子，因为反正都是秘密进行的，所以真相如果其实很难说。我们看到的材料都是说有人说某人行巫蛊，那他如果说否认的话呢，那你就是说很难这个有那种证据说他不是。那么所以呢，大家说如果为什么这个在高位者比较不会以巫蛊加害地位低者呢？可能是相对地位不高，皇帝没有必要去打击他们下面的。但这个还有一个问题，其实我们如果仔细看的话呢，其实也不尽然，因为有的时候呢，在上位者不见得是真的没有必要去打击他，毕竟地位比较低的，因为实际上还是有这个真情宫廷那个政治斗争的一些因素，他皇帝不见得不怕说他的下面的人会怎么样。所以呢，这个巫蛊的罪名还是可能是一个皇帝借着这个巫蛊的罪名来打击他下面那些不同跟他概念不同啊，或者是不支持他的人。所以呢，问题就是这个，我现在问的就是我现在显现在文献中间的以下犯上的巫蛊是不是真的跟文献中间描述一样，就是说真的是一个以下犯上的一个巫蛊，而不是刚好相反，就是说其实是皇帝所制造出来的一种东西。这是一个 很有趣的一个现象啊。那所以呢，从汉以下一直到唐，这个巫蛊的这个事情呢，是一个在宫廷中间不断的出现的，然后呢好像是挥之不去的一个梦魇。那它说明了什么样的社会跟思想信仰方面的这个状态，什么样的宗教气氛能够让巫蛊的这种活动呢可以发生，那么他们能够为这个时期的信仰心态呢接出来什么样的一种意义，就是说它到底代表什么。那么这种背景跟信仰心态呢，跟当时的特殊的政治社会环境有没有互动的关系，这些都是一个基本的我们可以问的一些有关的这些材料所提出来的一些可以问的问题。我的看法就是说，在古代中国古代社会呢，对鬼神之术的超自然现象从来没有任何人或者思想流派曾经彻底的讨论或者否定过。那么即使是后人以为是理性而且人本为主的儒家呢，也必须采取一种不可知或者敬而远之的态度。那么因为对于不可知不可见的神秘现象，很难说社会上有一种共同的定见。那么个人的情况呢，也会因为个人的不同的生活或者心理状态
心理处境下有不同的看法。那么这就跟我们宗教所的关系，所谓的信仰或者相信或者宗教信仰的，我的看法是说，大多不是所谓的一成不变的，或者是一次了结的，就说你信了就信了，就结了。我觉得人处顺境的时候，对鬼神是一种看法；人处逆境的时候呢，可能是另外一种看法。那么，所谓的信仰是人跟他的生存环境，包括人事跟自然环境之间不断的商榷的过程，它不是一种固定不变的心理状态或者思想内容，它没有一个百分之百的信或者不信，而多半是由于在半信半疑之间，有时候多一点，有时候少一点。基督徒常常要去礼拜，每个礼拜去坚信一下，每个礼拜去教堂去重新的 confirm your belief， 让这个牧师讲道，让你听了以后就觉得你的信仰是可以继续维持下去的。那么这就是一个，我是说，在他听之前是不是稍微信息有点移动的？这个当然我不能随便乱讲了，就是，但是呢，我觉得这是个有趣的一个东西。那么根据现成的考古文献啊，在资料呢，我们可以相信呢，在民间社会中间呢，一般百姓呢对巫蛊做主的活动的有效性呢，基本上是宁愿采取什么，宁可信其有了，大基本上是这个态度。那么这个态度呢，提供了巫蛊之术的存活空间。你说巫蛊之术永远是人们在想要用某种秘密的或者超自然的手段来对付敌人的一种选择。我人们在身体或者精神上受到不治原因的伤害的时候呢，巫蛊危害呢，成为一项可以接受的一种解释。那么进一步的行为就是说，人们要利用巫蛊的罪名来构陷自己的敌人，因为巫蛊已经是社会所共同接受的事实。那么即使最后的结果表明某一次所谓的巫蛊之事没有事实根据，那但是那也只是一种单一的事件，不能够真正改变社会人们对巫蛊为有效的法术的一种信仰。那么这就是为了它可以一再成为不幸的这个借口的原因。这跟我讲了，这不是所有人都清楚的以为巫蛊只是斗争手段，反而因为正是因为人们多少种带有半信半疑的心理，在一种模糊不清的状态之下呢，人们才会有兴趣去捕风捉影，那么事件才能够用以这个利用非理性的借口获得理性的正当性的方式发展。这很绝啊，这个东西的无骨的这个东西，它是我们可以说它是非理性的一个借口，但是呢，用这个非理性的借口来行这个大事，捕捉这个人，那是很理性的，因为你要 calculate， 你要计算，你计算你的政治身份，你的敌人是谁，你的朋友是谁，所以这是一个用非理性的借口而获得理性的正当性的一种方式。那么汉唐之间的巫蛊的事件不但在宫廷之间发生，说明了在数百年间人们对巫蛊的看法呢，其实没有根本的改变。佛教和道教的出现呢，以及发展呢，也基本上没有影响巫蛊在社会中间的存在，反而是有迹象显示呢，巫蛊之术呢可以结合佛道的一些元素，或者跟僧人道士发生一些关系。那这说明呢，对一般百姓或者对某些佛道认识有限的人来讲呢，或者对一些佛道修行初浅的僧人道士来讲呢，巫蛊之术的行为呢，只是各种祭祀事事活动的一种啊。那么这一段呢是道教的，刚刚也有佛教，这样对的道教。道教中间有一段，这个比如说诅咒经，太上老君的这个解释诅咒经里面，也是就是专门对付蛊的，对付各种蛊啊蛊灾的。另外就是蛊跟病的关系，由于蛊最早出现的时候跟病痛有关，那么巫蛊的目的使人生病啊病死，自然会跟医药有关。那么在中国医学的发展过程中间呢，医治蛊毒呢，也就成为一个项目。那么对于巫医之间的分别有时候不明显，因此在医术中间呢，就出现以药食和诸处之术并用的样子，就你给他药吃，你也用一些咒语来治理这个所谓的蛊毒。那么明显的例子很多了，明显的例子那个唐代的名医孙思邈，对不对？
十四秒在千金药方就说了，它有什么东西可以治这个蛊毒的，蛊猫狐啊、虎狐狸老虎精呢，我也不敢说，就是呢，用这个雄黄麝香神丹，用这种药来治蛊，毒啊蛊毒千品，就是各种蛊毒，它是有办法治的，用各种药，但是呢。孙思邈的这个《千金一方》中还说了，除了用药之外，还要用咒语。对，这个《千金一方》中提到了一个出蛊的咒语，很多还不止这些了，只举两个例子。所以呢，这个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基本上呢，医者当时一直到唐代这样子，最有名的医生孙思邈认为呢，蛊毒的来源是某种经过食物而进入身体的一种精灵。虽然可以用药物来治呢，但是也可以用咒语来治。那么这种就是说，对蛊毒的了解，它是一种害人的东西，它好像是一种实体的存在，但是呢，它也是一种精灵。就是说，到底它到底是一个精灵还是不是一个精灵，这就很模糊啊。所以它两个都用，它一方面用下药可以治你的，可能那个药可能有点作用，但是你同时要用咒语。那么这跟唐代跟这个先秦的情况差不多了，在这个睡武帝秦简中间所看到的这个诸毒之术呢，也是这样子，药用药也或者用咒语都有。那当然有些人是不行的啦，比如说他最有名的东汉的王充嘛，对吧？王充论文中间，他就认为这个蛊虫曰蛊，蛊若而已，他就认为蛊什么蛊，蛊就是。蛊类发这个发酵生出虫来以后呢，飞出来的那东西就是所谓的蛊，他不认为那个有任何的这个所谓的神秘的害人的这个东西，这是王充嘛啊？但王充的说法可能也是少数，大家知道王充是所谓的早期的理性主义者，但是他到底有多理性，那是另外问题啊。但是就是说他知道他在很多时候他觉得他是一个很，照现在来讲说他是很科学的，他有各种的这个证据呢。所谓的蛊，另外从法律的层面来讲呢，汉唐时代的国家法律对巫蛊的处置是极为严苛的，基本上是所谓的大逆不道啊。这个查北魏时代的有些刑罚是为蛊毒者男女皆斩啊，就说在这个巫蛊这个东西是一个大非常重大的一个罪行。隋文帝的时候，那个巫蛊之事也是因为有这些，反正对于巫蛊啊、蛊毒啊这些东西是非常的这个严重的一个罪行啊。唐律也是一样，造蛊、蓄蛊、教令者就是绞刑，同居的人呢流放，反正就是你家里的人，你不知道他是做蛊的人。那就要被流放三千里啊！可能这个就是非常非常这个严重的罪行啊。那其实呢，如果再追的话，我们还可以一直追到明清时代啊。巫蛊的罪法啊，这个罪行呢与这个基本上是一致的，没有太大不同。法律在某种程度为社会价值观的反映，所以有法律对于巫蛊的处置呢，可以知道主政者采取的态度是完全的镇压的，反映出来整个社会对巫蛊之术的这种集体的一种恐惧。因为如果不是这样子的话，那干嘛需要那么严重的一种处罚？那么结论啊，巫蛊作为一种政治跟公平斗争的工具呢，可以说是汉唐时代的一种特殊的现象。蛊呢，本来是一种疾病的描述，但是在历史发展中间成为害人的一种巫术，并且与祝祖的那么这应该也跟巫蛊的这个蛊病的作为一种医学上的概念呢，从来开始就没有清楚的认定是有关系的，也没有清楚的治疗方法，就是蛊到底是个什么东西，要怎么治它，其实从来就没有搞清楚过。那么所以呢，他就是说，因为从医学上面没办法解释，那在社会中间它这个流传，就自然就会变跟一些神秘的一些力量就扯上关系。
所以呢，就是说到了汉代汉初的时候呢，汉武帝的时候呢，也不是汉初了，汉武帝已经汉代已经立国70年了吧。那么巫蛊的这个概念呢，当时已经社会共同承认而且惧怕的东西，所以这个是造成一个很重大的那个政治社会事件的一个原因。那么一切借巫蛊的名义发生的各种政治斗争或者争宠的事件，都是在相信巫蛊可能有效的前提之下成立的。那么这跟中古欧洲中古近代早期的时候，尤其是14世纪到15世纪的大量出现的巫蛊跟猎巫女巫的活动呢，有些可以比较的地方。我这个比较呢，但我现在今天就没有什么时间了。但基本上就是说，这两个东西，当欧洲的那个女巫的现象啊，跟这个中国的巫蛊是不一样的，因为欧洲的女巫的现象是在发生在社会底层，不是在宫廷中间，它发生社会底层。然后那些行巫蛊的人呢，很多是女的，但也不见得都是女的。我们看了很多研究，就是说，实际上告人家是女巫的人呢，也不见得都是男的，很多时候也是女的。告人家的那些人是什么呢？基本上是女巫的邻居，就说那个女巫呢，不像在中国的情况，好像要费了半天功夫找出来是谁。在欧洲的情况，很多时候所谓的女巫是大家都知道的，像这个村落之间的某一些妇女，那些妇女呢，可能平常大家对她不大喜欢，她可能有些特异的行为，或者她讲话很臭，讲话常常骂人，常常 curse， 常常诅咒别人。到最后有机会的时候呢，这个诅咒别人就变成一个女巫了，就人家说她有巫术，所以这个情况是不大一样。但是呢，基本的这个集体心态呢，其实是有点类似，就是说这个事情呢，你指控人家是很容易的，要否定是很难的。那么这个就是一个基本的这个事情，为什么会在这个欧洲可以发展出来的一个原因啊。那么我的一个简单的说，在欧洲这个猎杀女巫的活动，大概是讲就是宗教改革之后呢，新旧教都要加强对信众的信仰的尊敬的一个这个力量啊。所以呢，有这个旧教跟新教的挑战跟竞争。就说因为他们要较量，所以他们就开始下乡。本来他们就在他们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城市里面，就是说在他们这个活动的地方，就是在那教堂。那么到了民间去以后，发现其实民间有很多迷信啊，说他们所谓的迷信就不合基督教教义，不管是基督教，不管是新教或旧教啊。那么这些所谓的迷信，也就是说巫术呢，其实早就存在欧洲社会中间，一直都没有断掉的。那么这只是呢，社会上层的这个教会人士没有意识到所有的东西，所以呢，一个说法是说，教会呢，为了要保持信徒的信仰的纯净呢，把这个社会中间的异议分子呢贴上一些标签，说他们行巫术，那么应该在清除，所以引发了一连串的猎巫事件，那么就是说是教廷发动，或者教会主当局发动要去。那个是有一些证据的，因为那样说当然是有些基本的证据，但是呢不够全面。也就是说，这因为这个对于欧洲的这个女巫的研究已经将近100多年了，就是研究已经成功很多了。那么他这个东西不只是单纯的宗教上的行动，也就是说不只是教会当局认为说要清除那些教区里面那些迷信的活动，牵涉到当时整个社会人心的疑虑，所以它的事情的发展呢，不是单纯的一个宗教迫害，有一大部分是民间老百姓之间的矛盾跟相互猜忌而成的，也就是说，它也是社会集体心态的反应。那教会、教士、教导有关魔鬼跟他的追随者的理论，因为所谓的巫那个女巫，就是说女巫跟这个魔鬼达成某种协议，对吧？然后说可以行巫术害人。他本来是这样子，要让百姓接受基督教基督的保护呢，但是结果呢，他教的这些理论呢，有关魔鬼的理论呢，反而变成
人拿来破坏敌人的一个借口。那么这个就跟我们刚刚讲的中国那个宫廷里面的所谓五谷这个东西，它是变成一个变成可以被利用来破坏你对这个你的敌人的一个对手。那么有个说法呢，就是当然一群说法呢，就是以他为主了，啊，发展的，就说当时人对女巫的迫害，大部分是民间社会的冲突跟紧张所造成的，与知识分子会跟教会的关系不大。这其实的话，因为我们现在讲欧洲，其实欧洲是很分散的，各个地方其实都不一样，德国、法国、英国，这地方每个地方的那个情况都有差别的，所以应该是不能一概而论的，所以有的地方某种情况多，有的地方少。但是如果是仔细的看的话，应该是这样子。基本上就是说，他开始可能是知识分子的提出来这个无数的事情，但是这个就在一些地方被人们用了非宗教的其他原因的彼此陷害，这就是刚刚讲的这个问题啊。那么，所以呢，回到中国的五姑姑所反映出来的人性呢，是冷血的，是残酷的。但是呢，也被整个社会整体的知识现况所框定的。在中国长期历史的发展中间，五谷事件只有汉武帝的那一次啊，大家知道清楚。但实际上呢，就是历来的学者都注意的放在那个政治意义上面，就是说汉武帝的继承人的问题，因为魏太子是他继承人，但继承人被反对他的力量给相除掉了，所以是一个基本上它是一个政治事件。那么，历来研究对这个巫蛊事件背后的宗教和社会心理的比较少重视。当然，我刚刚说了，对于巫蛊的在现代社会或者近现代社会中间的这个存在呢，有不少的人类学家和社会学家去做研究了。那他们通常都说这是民间习俗，是一种迷信活动，它的视野呢，也就是局限在里面，但没有往上追，要看这个它这个古代的这个根源。所以呢，这些东西哈，刚刚讲的这些关于巫蛊的例子哈，是提供一个理解历史的一种角度吧，可以这样说。我的问题是说，我做完这个研究之后，本来是有点希望说能够从巫蛊的研究这才能看出来一些东西呢，可以让我们对当时整个的社会心理的状态有更进一步的了解，但是看到最后呢，感觉说好像日光之下无心事，反正就是说人们对于这个巫蛊的这个利用啊或者干嘛，他所之所以说会发生的原因，以及人们怎么样去处理它，其实也不出人跟人之间的竞争斗争权力这些大家所一般所熟知的因素啊，可能不是什么新的东西，可能我们无法提供一些新的关于所谓的人性的了解。那就我刚刚讲的，一开始我说我们做历史研究，是不是想要有某种哲学的这种深度呢？哲学的高度呢？对人所谓的人性，是不是可以有一些更深刻的了解呢？我看可能没有，但是呢，也不能说完全没有用，就是说它可以提供我们了解一时一地的历史是怎么样展开的，汉武帝的那个历史，后来的武后的这个历史，他的这个关于他的这个事迹的展开，其实是可以多一个了解的一个面向。那么可以看到一些生存在那个时空中的人曾经必须面对的一些恐惧啊、焦虑啊、无助感。那么当然也可以看到另外一些藏身在帷幕之后的人操纵轨迹的一些快感啊，甚至那些阶级报复，那么他们共同创造出来一段的小小的一段段的历史，就是这种无辜的在这个宫廷政治之间的那个所发生的影响啊。谢谢各位。非常谢谢那个郭老师精彩的演讲，我们时间其实还有40分钟，很长的时间哦。我觉得郭老师今天给我们讲的东西非常有系统，对我们了解这个古代啊关于巫蛊的历史哦，
有非常我自己个人有觉得非常清楚的一个脉络。我们这次的系列讲座的名称叫历史与当代地方道教。当时我们在翻译这个计划，当时就是其实是世伟啊，他们都在这里啊，我们一起合作的一个计划。我就想说，到底是在讲历史，还有道教，当代的道教，还是道教史与当代道教？那后来我们选择了，其实翻译那个前者，就是我们觉得面向会更大，就历史就是历史嘛，不是只是道教史。那我觉得今天蒲老师给我们讲的东西，让我在这方面比较有启发啊。我们好像才刚讨论完说那个草人的问题，对那个在人偶在这个古代的蛊毒事件，好像它是给人家咒诅用的。那在于我们后来看到了很多，它是在做一个替身的功能，就是说你可能犯了一些什么样的杀或什么的，然后用一个替身的人偶然后去代替，那做法也一样是埋在地下，那后来有些是烧掉。所以说，我不晓得在这方面有没有什么样的记载在历史上，对。那个替身啊，或者人偶这个东西，当然就是在所谓的巫蛊也是有嘛。一开始昊天的就有，昊天的就是说他那个他罪名之一就是说他在这个地上埋小的小偶人驻足，就是说其实那个小偶人是什么，就是象征着他驻足的对象。所以基本上就是说那个大家也很清楚，就是那就是一个替身啊，对，不是替身，就是说就是他的，对不对？就意思就是说他是一个，就是说后来还有呢，唐代是用针啊。针刺，那个大家很清楚，就是针插在小人身上，或者也是说让他得病嘛，对不对？所以那个就是啊，所以它概念是一样的。虽然你可能说他一个是被助，一个是替身，是说替他去这个挡一些其他的事情，对不对？但是道理是一样的嘛，就说那个偶人是代表那个被害的，或者想逃避被害的人，对不对？是什么意思？对，所以这个巫蛊的这个做法呢？其实就是说我们看到的从大汉到唐啊，很多的这个记载中间用偶人是有记载的，不止很多次用偶人，那么还有诅咒，对不对？但是有没有用毒药呢？不是很清楚。就说那个蛊毒啊，早期的时候我们说原来是它是一种有毒物嘛，对不对啊？那有的人是说这个进到人肚子会泻肚子，所以什么会需要某种药来治，那都在那个什么刚才讲那个《隋书地理志》里面都讲了那些东西啊。所以在汉唐的这个宫廷之间的这个所谓的巫蛊之术啊，那个蛊中间有没有牵涉到毒药这回事？这个其实好像没有很清楚的。可是我们不能够否认它没有，也就是说因为它没有记载不表示它不存在了，但是至少我们可以知道说诅咒跟这个用这个偶人这个事是常常发生的。有的时候呢基本上连这个偶人都没有讲，他就是说他的记载说是诅咒。那汉武帝的那次那个巫蛊之祸的那个记载中间，如果你去看了汉书的这个汉书，不是很多表，对不对？什么什么功臣表啊，什么侯啊，什么这列侯的表，那表后面都有说每个侯什么时候建国，什么时候楚国。你看到征和二年以后，一代时期，两年之间一大堆这个侯全部被楚国，罪名是什么呢？诛族，一大堆都是这种名字。就表示说他那个诸族是跟那个巫蛊是连在一块的，就跟汉武帝就跟他前一年的那个事件是连在一块的。所以这个他细节让我们不知道，但是显然就是这种罪名是一个可以想象的，这就是一个很看起来就是负面的诸族比较多，然后比较正面那种为人承担灾殃那种比较。那当然不是，因为现在讲的都是想要害人的嘛，对，害人的，所以你如果是求福的、祈福的或者替人家消灾的，对不对？但是就是等于说是另外一套。但是呢，那个东西跟我们说的这个诸族的尤其是用偶人这个东西，其实它的根源其实一样的吧，就是它是对于某种所谓的，如果你 quote 什么交感巫术也可以啦，反正就是这同样的这个，是。
概念是这样。好，谢谢。好，那我们开放一下，还没有什么其他问题？谢谢蒲牧洲老师提供的这个材料。几个问题想请教蒲老师，那个就是刚刚讲那个草原，就是有正跟反嘛，所以我觉得那个就是说，而且这看起来是一种传承，就是在我们的法术传统里面，这个一个就是巫蛊的这个有没有历史记载，它有一种传承，还是它我们现在看起来好像它是一个很模糊的 category， 就是反正是这一类东西都被认为是巫蛊。那背后其实有没有我们有没有历史记载说它这个其实背后有某种，因为我知道林布斯老师他有一些研究，就是那巫的某一种传承系统，就是背后这一套法术它是不是有一个传承的地。第二个就是看起来它原来的定义是跟病痛有关，就是巫蛊我们现在的分析它是不是有一种某一种病毒性的这个概念存在，就是某一种病毒引起的一种疫病，它被认为是蛊这样的概念在历史里面它的那个。然后再来就是您刚看到很多例子，就是有很多佛教或道教他会利用某一种反方咒术或什么另外一种方式去防巫蛊或者是对治巫蛊，就是佛教道教跟医书嘛，刚刚看那个千金药方里面的也是用咒术的方式去防止巫蛊，所以这一套这个三个传统里面有他们有一个共通逻辑，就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可以去对治巫蛊。然后最后就是刚刚老师有提到那个盐道玉啊，我是很对这个 case 很有兴趣，就是刚刚老师我没有讲，都可以跟我们讲，对对对，跟我们再补充一下，谢谢。那个盐道玉是这样，就是反正他就是说他是一个被等于说是在其实就在当时的那个环境下，他就是说被人家请来做法，然后他被抓以后，他的这个所谓的对他的那个事件的描述说，这个人可以干嘛？他就说这个人描述这个人说曾经做过，他就说这个人可以这个刚讲了，就是可以有这个意识为神，他有某种念咒可以，好像我们的方式这样子的。后汉书里面讲的方式，说他就基本上是一个对于后汉书的方式的那个方术传的那个。那个说法来说他的，他就看起来就像个方式，但是他关于他呢，他自称天师，他就跟他的 follower 说，跟他的传的他徒众说他是天师这样子。那这个天师为什么他会这样子说呢？他是不是跟天师道有关系？我们不知道，因为没有任何的，不是没有任何，就是我现在找不到任何的这个可以跟他连上去的，他到底是不是天师道有关，或者说跟道教的关系是什么？对。不是很清楚的，能够知道。那这个当然就牵扯到刚刚你说的那个传承的问题，对吧？那个巫蛊的传承，其实看起来，我们的这个在宫廷中间的，就说，譬如我们基本上都是一些正式的记载吧。那民间的记载中间也没有讲到说，是不是有一个某一种某一些某一个派别或者某一个什么。一个 group 的人，他们是专门做蛊的，然后传下来。但是可以知道，就是你看这个《隋书地理志》里面讲的那个，他就是讲一个地区，对不对？江南什么地区？然后呢，讲是往往照蛊，往往有人照蛊。那意思就是说，他觉得那个是那个地方流行的一些东西，就是那个地区的人呢会搞那些事情。那这个能不能说是一个地方传统？这个我们就说还需要给。更详细的去看出到底有没有这回事，这是不是一个地方传统？那么，可能如果能够再去查的话，可能上到唐代已经很不容易了，因为我们材料实在是很少。唐以前的材料基本就那些大家都知道的，就那些材料。它是不是有一个可以追溯的一个所谓的传承系统？不敢说，但是呢，关于这个就是跟那个刚才讲的那个蛊作为病痛的那个病的这个一个概念来讲，我的想法是说，那个蛊那个概念呢，可能不是很，就是说他我刚刚举的那例子还不是完全的，然后还有一些其他我没有举，就是说那个蛊
因为后来你知道吗？后来那个蛊惑，那个词儿，说某某人蛊惑人家，对不对？那个在《左传》里面就有嘛，蛊惑是什么呢？蛊惑的话就基本上不是跟这个病的关系比较少，而是跟脑袋、跟你的想法说，它是一种某种会使人啊产生某些反正怎么讲？非理性往生的，反正就某一些这个现某一些情况是使得这个人的想法会改变啊什么的，所以“蛊惑”那个词之所以能够出现，就表示说它不只是一种病的问题，而是可能就是说还牵涉到某一些精神状态的问题。那如果是那样子的话呢，那个精神状态的问题有可能也跟这个蛊作为某种恶灵的那个概念是有关系。对，那所以蛊这个概念它本身，我看恐怕在民间的，就是说在中国社会中间的传承，其实分不同的脉络。那有的脉络是说在这个医药的脉络里面，有的脉络呢是就是在所谓的纯粹的无数的这个脉络里面传。那所以它这两者之间可能有的时候是结合的。到了医学的法那个里面是结合的，那之所以能够结合，是因为蛊作为巫术来讲，作为巫术的蛊，它其实也就是诸多巫术中间的一种，诸多的这种啊，比如说你看那个睡虎地的这个情节中就很多嘛，对吧？日书里面一大堆这种各种活动，那所以它被包括在这个医书的处理中间，刚刚也看到的，那个孙思邈讲的，他不是只有蛊，他蛊是看在很大一大堆一大堆那个各种的害物啊，各种精灵啊中间的一种，所以呢，他就是说成为要被这个被处理的对象的时候，他其实可能他也不是作为一个单独的一种怎么讲，单独的一个是特别要处理，他是跟其他的类似的啊这种。恶灵、恶魔、害畜、害虫什么的，虎狗猫什么的，对，都一起搞这样子，所以他也不能说他是一个单独的，在那个当时的人的认知里面，他是一个单独存在的某一种特别的东西，其实他好像也就是一般不好的东西中间的一种。那我讲了半天，意思就是说。不是很清楚不是很清楚有没有那个传承的那个问题那个我看恐怕如果送以后可能有希望，送以后看那个离间字中间还我不晓得，可能我这个材料没有很仔细看那个各种这个方式案里面的那些东西，有可能吧。好像在当代的抄本在小法师这个系统都是去治疗，他们有一些记载都专门是去治蛊或治诅咒的，然后他们好像我有印象，有些人还看过，他们会讲就是说这个来源啊也是不出毒跟诅咒这两个系统，对，然后刚才看的那个老师整个资料好像主要是在那个鄱阳湖一带，豫章郡啊、九江啊，然后宜春都是在那个赣西北这一块，对，那现在那边是没有听过，好像是西南特别多，对，云贵，然后到广西，然后好像很多跟少数民族有关，对，那东南亚也是嘛，对，那就不晓得这个算你最近有没有什么发现？你说那个草人的东西，还是没听，反正就是还有什么，大家有什么问题？好，谢谢那个蒲老师的报告。因为我几年前也做了跟蛊有关的研究，研究的是挑声蛊，谈的是那个宋元明的变化嘛，所以那时候也针对这个蛊的研究呢，做了一个基本的梳理了。我发现老师今天谈的就汉唐之间嘛，好像跟后来发展的这种蛊毒以及蛊毒的论述差异非常的大的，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你刚才提到那个《隋书》地理志嘛，之后很多记载，不管是医书啦，或者是那些方志里面，我们看到那个蛊毒的，就是说这种一些相关记载，其实跟地域有非常密切的关系的。那过去也有很多人做的研究，就是说你可以看到，就是说那个通常在指称某个地方放蛊的，都是
就是说帝国的那种比较边陲的地区这样。那从那个一开始他们说的江南，但那个江南跟我们现在说的江南不一样啊，就是说其实大概是从那个华北华中，然后一直到譬如说大概宋代之后就福建，然后一直到那个两广嘛，那到明清时期呢，谈的最多是那个云贵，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它的那个地域呢有一个就是时间的变化这样。所以有人认为说这个古都就是说它的那种谈法其实跟这种文明化过程里面的这种就是说某些在地的一些观察有关系啦。那再来就是说是那个关于古的类型，从您刚才的报告其实我不太能够分辨，但刚才好像提到什么那些人偶啊什么的，可是就是说我看到的后来的那个关于古的这种类型，那一种是跟食物有关的哈，就是说像我研究的挑身骨，他就是说那个有个人吃的东西下去他就疼痛不堪，就后来用药之后他吐出来都是活的鱼或是一只活的鸡，就他吃下的食物都变得活的东西，然后呢就必须要让那些其他的法师或者是那些药物呢让他把那个东西排出来，这种食物的。还有一类是关于金钱方面的，就在路上呢捡到那个财物，这样就把那个钱财捡回家，那个所谓的金财就跟着回家，所以就是说那个金财会控制那个人去做一些坏事，那这叫金财。所以我觉得跟食物有关，跟金钱，那当然最有名的是跟那个性别还有性的诱惑。那所以这个西南少数民族那个女性尤其苗族放古的，我们当然现在还深入人心啊，这样的概念，那好像这些不同的面向好像在古代您刚才提到主要都是在宫廷里面嘛，那你也特别强调就是说他们那些放古其实跟他们是不是女性其实只是因为那个他们出入宫闱嘛，那我只是好奇啊，就是说那是不是我不知道是因为资料古代比较少，所以值得呈现就是说主要是发生在宫廷，没有，我当然相信在那个宋元明清也许宫廷里面也会找到类似的例子，但有没有其他的那些就是说可能的研究的方向的。那其实顺便回算是回应刚才那个谢世维教授提到，我觉得这个也很有趣的，古都有没有传承？至少我看到那些关于边陲地区的记载，都有说放古之家，所以我相信是有一些人专门在做那个。可是是不是都是不好的？在地人来看，那些放古的人是不是都是要从事一些就是说害人的事情呢？这个可能要继续考察。那在古都是不是涉及谢老师是说病毒啦？但我想古代的毒的范畴非常的广，非常非常的广。我想到那个洗冤录，那个验尸里面的手册也特别说哦，有一种古毒要怎么去分辨嘛？那那个毒的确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啊，就是说跟病有关，跟毒物啊，然后跟植物，我觉得这是它这个主题为什么这么有趣，这么迷人，就是它非常的复杂这样。好，这是我简单的回应，谢谢。谢谢。那个，您那个出版没有好，我需要引用您的东西。那个，对，就是说，古代的这个，当然我从汉到唐是，就我看到的这些材料啊，当然我不能说是完全所有的材料都看过。那这些材料中间看到的这个巫蛊啊。其实他并没有像后来那么的讲那么详细，对不对？但是大概我想也不能说完全没有，因为我们引的那个《隋书》的那个《地理志》里面，他其实已经讲了什么十古的人家嘛，啊，那然后这个《晋楚帅书记》里面讲，古主啊，古主，对，就是说有些人是专门做古的，这个他古主说他是一个，等于说是一个 specialist， 对吧？他是一个专家，他会搞这些东西。所以呢，如果是专家的话呢，他是不是有传承？那个根据那个里面有一些这个记载，就是说，比如说那个古哈、啊，如果
做了以后三年之内不传到另外一个人的话呢，他就会遭殃，对不对？所以他一定要传下去，把他的技术什么都传下去。所以那个看起来好像也是有某一个需要传承的一种这个社会的这种所谓社会机制的有这个问题的。那在宫廷之间的五谷诸主呢，的确没有那么详细，就是说他主要他是作为一个罪行被描述出来，对不对？比如说在这些记载中，哦，某人用五谷之术来害某个人，对不对 ？OK， 他的主要的问题应该是说在讲那个事情，而不是讲那个五谷那个内容本身啊，他是讲说谁被害了，谁害谁，是讲这个关系，对，这两者之间的关系。所以他的细节的话，就是说比较没有办法这个抓的那么清楚这样子啊，这个但是后来情况看起来的话，其实在前面都有指出马迹嘛，就是后面讲说吃什么东西下去啊，肚子泻腹啊，其实是有了。那在医书里面其实也讲了一些东西，我今天当然也没有讲很多，就是唐代的这个就是那个医书里面提到说骨跟那个跟腹肌有关系是很多的，跟肚子有问题，但肚子有问题是吃东西想吃出来的，所以这个骨作为一种病痛啊，其实也是一种描述某一种所谓的腹肌的一种办法，但它那个骨就不一定是那个五谷的骨了，它就是只是纯粹作为一种描述，作为描述那种病它叫做骨。反正这，所以那个概念不是那么很清楚的说，骨就是一种巫术所得到的一种结果。那实际上它就跟那个病还是有关系，跟人的那个身体状态还是有关系。对，所以这个现象是很有趣的。那至于刚刚你讲的那些后面的那些发展，说吃下去吐出鸡来，或者那个拿捡钱那个啊，那除了是很有趣的一种奇怪的东西，但是我觉得更有趣的是说为什么会有那种东西出现，对，他们后面是什么意思，为什么那个捡到钱会出问题，那个我觉得那个后面的那个所谓的他的 social message， 他的社会他所提出来的一种一个这个一种这个讯息，到底是可以让我们怎么看那个事情，对，我觉得很有趣啊。老师，就是刚听到，就是说那个骨就是非常复杂，就是说有可以用这个替身的，有要接触的，有要用生物的。那我觉得你的报告发现，就是说这里可能就会不会比较不适合用这种所谓超自然，因为那些东西里头很多跟都是一些寻常的自然的东西嘛。对，我知道很多，因为超自然很好用啦，对 ，supernatural 就是写一写就用到，然后大家现在人也大概知道那个是什么东西，就不可描述，但是它其实是非常的，很多是很自然的东西，就没有什么特别的，就是说只是你不晓得它中间怎么发生作用。然后第二个是，就是说关于中国的方面这个巫蛊的这种记载。就跟欧洲比起来，它好像缺少很多那个细节的描述啦。就是比如说欧洲有，比如说就是有很多的，比如教廷去调查这个女巫，有些人会写得非常详细，把它写的就是女巫怎么做，就是为了要增加他们对于这个女巫制裁的可能是合理性跟正当性啦。把它写，有些是加油添醋，把它写得非常恐怖。他自以为很恐怖啦，那有些是真的是实际上就是这样做，他就是如实的描述。那中国好像就是一句话带过，然后就好像让人家误以为这个事情，就后代人一直嫌说前面的技术太少，对。但是我们可以很合理的想见，民间真的应该有很多这种实际上的操作，应该是蛮多。那为什么就是说中国，他如果朝廷要制裁这些人，他为什么没有像这个欧洲的教廷写了这么
把这些写的这么入骨，或者说这么的详细，就是我的疑问这样。这个有趣啊，就是说，一个问题就是说，我现在可以想到的，就是说这个欧洲的这个问题啊，跟中国很大差别是，欧洲它是五谷，那个女巫的这个东西，这个现象是相对于欧洲基督教的教会来的一种东西，啊，那所以呢，它的这个存在呢，是对于教会的权威的一种很直接的一种反叛。在中国，可能五谷那个事情对于中国的政治权威没什么影响，没什么影响，因为就说它不是一个可以威胁到它，佛道各种对它都可以处理它。就说从那个从中国原来有的那套知识系统或者信仰系统中间，五谷这个事情呢是可以被完全可以被处理的。佛道不但可以处理，那医学也可以处理啊，医生他都有一套嘛，可以处理，就是说他们宣称他们可以处理，不是说就解决了，就是说好像在中国的这个社会信仰环境跟这个欧洲是很不一样的，这一点是这样子。另外一个你讲的这个我看就是说，这个中国跟欧洲的这个不一样的东西呢，是另外一个很大的差别，是在中国的所谓的这个行五谷的人，跟在欧洲所谓的女巫，这他 motivation 的问题，就是他是那个动机的问题。在中国的那个五谷啊，是被人家请来加害别人，所以这个行巫术的人是一个所谓的专家吧，他可以做坏事也可以做好事的这个专家，就是说他懂这一套东西，但是他不是要直接去害别人，是有人请他来害别人，对。那在欧洲的话，那个巫术的女巫本身是一个 evil 的，她本身是一个恶邪恶的，因为她跟魔鬼有来往，对不对？所以她受到魔鬼的影响以后呢，他去害人。那么这个东西跟中国的这个所谓的行巫术的这个女巫的这个巫蛊的这个巫者的中间的这个怎么样，他的这个所谓害人的动机是不一样的，不一样的。那么也可能就是因为这个缘故啊，对欧洲的女巫的这个描述呢，是经过教会，当然那些教会档案嘛，对吧？教会档案里面，的审判的那个结果记录下来，那加尔天书那是不用讲了的，那个就是因为他要加强那个这些女巫是教会的敌人，是基督教的敌人的这个东西。但在中国不是啊，中国这个女巫她只是一个行巫术的人，她被抓到就处决就结了，所以她好像就是说对于这个政治权威来讲，他们并不构成什么根本的这个挑战。可是欧洲的女巫社会，如果你相信这个女巫的话，那是对于基督教的权威是绝对的挑战。而这两个的，我看恐怕这个他们的在所谓的这个两方面的这个信仰系统中间的地位是不一样的。我不知道你这样讲有没有回答你的问题。我了解霍老师，就是主要是要从那种集体心态的那个角度，帮助我们了解巫蛊可能反映出来的当时的人怎么透过这个概念来做一些其他社会的操作。那我还是很好奇整个这个法术怎么行使的问题啊，因为霍老师用的很多材料是正史方面的资料，正史方面资料其实对于这种
仪式的细节，一方面可能写死的也不是那么清楚，另一方面可能他们也有意要把它拿掉，就是不要太过于流传啊，对。那另外一方面也可能跟法律上的禁令有关系，所以这种材料可能会限制了我们对于这个仪式的内容的掌握，而是可能会不会变成一种解读，就是说好像这只是一个传一种大家用这个东西来构陷，而不是真的有人在实行这样的仪式，这是我一个好奇。那如果我们要想说真的有这样的一个仪式存在的话，那个仪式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方式？那它有没有一个帮助我们了解比较能够讲清楚的一种方式的哈？那根据刚才就是蒲老师的分析，大概巫蛊大概有几个要素嘛？第一个就是要有一个巫术的仪式，那个仪式大部分是以诅咒的方式来执行的。那第二个就是有蛊，那蛊就是有很多毒虫在器皿里面，那可能毒虫之间互相就是撕咬以后存活下来的那一个，那这样一个形式涉及到两个问题，一个就是他们似乎在用一种自然的方法把毒物的聚集在一起，提炼出一个最毒的毒物出来，对。那第二个就是这些虫也被当作是一种精神性的存在，包括死去的虫或者是留下来那只最大的虫这让我联想到就是道教有三尸九虫的概念，它也是一种精神性的存在，可是也可以透过吃药把它排出来，也可以看得到好像有物质性的虫体的存在，所以虫作为一种精神跟物质就是很模糊的这样一个形态，其实从其他虫也可以看得到。那如果是这样的话，一个有毒的虫，然后有养它的人，以及举行仪式，这个仪式还包括祭祀，还包括诅咒的仪式，然后还有一个人偶，那草人就是我们透过一个替身来伤害他，或者是帮助他去除灾难。我不晓得巫蛊是不是也用这样一个法术的模式，那是不是以巫蛊的毒物或者是巫蛊的这种精神性的伤害对于那个人偶进行伤害，那这样子的话就会下蛊的人就隐藏在一个秘密的一个环境底下，所以不容易被找到，除非找到那个人偶，对。那然后同时你也提到就是说病人必须要说出那个施蛊者是谁，那可能是有一个线索可以抓到那个施蛊者，而透过抓到施蛊者来破解这个施蛊的情况，就是我这样描述其实是想要有没有办法从这些线索里面去拼凑出巫蛊这种法术它基本的模式是怎么样。可是我刚才问了陈老师，发现陈老师在唐宋以后的例子大部分都是要透过接触的方式来下蛊的，而不是透过一种仪式诅咒的方式，不需要接触的方式，所以似乎在上中古以前跟中古以后又有很大的变化，所以我不晓得我们有没有办法对于巫蛊做一个比较概括性的描述，让我们能够稍稍了解在历史接近一些历史的情况，对不对？没有问题啊。哦，显然是没有答案的，没有问题。对啊，这个到底它是怎么样施行的这个东西，因为就像讲的这个，因为是正史的记载，所以它的细节其实我们是不清楚的。那可能其实汉武帝那个是讲的最清楚的了，我觉得都是这个样子啊，就是说半夜的时候有一个舞者去在这个地上埋一个木偶，埋一个偶人，然后这个柱主就是这样子。就没了，连有没有毒药都没有讲，对，那所以可是他叫他蛊啊，他叫他蛊，那意思是什么呢？意思就是说那个巫蛊这个词儿连在一块用啊，已经变成当时人的一个大家就这样通用了，就是巫蛊，巫者下蛊这个事情。那所以那个蛊呢，就还不只是那个毒药的问题，而是
就包括你说那个偶然啊什么的，都算是一种骨。那所以那样子的话呢，就也就当然也不是接触的，对不对？没有，但是秘密的性根本跟这个人没有接触吧，所以那是完全是一种所谓的精神性的东西吧 ，spirit 精神性的，反正就是一种这个精怪精灵什么什么之类，反正就是说对啊，所以在那种情况之下，应该是说有一些舞者他被要去做这个事情，说他应该是有一套东西的，不然他不会说找这些人去搞，对不对？所以呢，第一个那个社会中间存在的某一些所谓的舞者可以做一些法术是跟这个所谓的蛊有关的，因此它叫巫蛊。因为你也可以不讲不用法术啊，你照样可以诅咒别人的，就不一定要蛊来害人的，你害人的办法很多种嘛，对，你可以做别的，叫别的东西都可以。那所以那个巫蛊那个东西，就是说它是存在在当时已经约定成熟的一种说法叫巫蛊。那那个说法这出现的时间是在汉武帝的时候，在那个之前没有两个巫蛊没有连在一起讲的，就是巫就是巫者嘛，对不对？那蛊就是那个比如刚刚讲的那个左传里面讲的都是蛊啊，左传里面没有把巫跟蛊连在一块。那所以呢，这两个东西怎么样是说那个关于蛊的这个概念跟巫者这两个东西连在一块啊，是汉以后的事情。我觉得这个应该目前如果没有别的新的证据的话，我们应该可以这样说。那汉以后，那所以到了汉武帝的时候，其实那不是他发明的，或者不是司马迁发明的，对吧？那个是班固了，班固写的那个比较清楚了啊，汉书里面讲的那个。所以在那个时候，就至少在班固的时候，就东汉的时候，那个巫蛊成为一个大家常用的一种词儿。那个中间有没有包括到用毒药呢？不知道，但是他那个蛊。意思就是说在那个时候看起来那个蛊是一个用某种巫术某种法术来施行的一种害人的办法，对吧？那还有另外一点，就是说这点我也注意到，就是说其实不是所有的都需要巫者啊。我那个巫蛊这个蛊术这蛊这个是一般人不是巫者也可以学到的，所以他后来说江南那些什么那个人家们他们可以照顾什么的，他们不是巫者，没人说他们是巫者，但是他们是一个所谓的蛊主，对不对？他就养蛊，那就像你现在在家里养什么鳄鱼还是养什么东西，反正就养个怪物，对不对？在家里那些不是巫者啊，对不对？他陈老师可以提供点意见，就是说那些施蛊的人本身不是所谓的那个这种会巫术的人，就一般称为巫者的那种人。那所以这个又跟刚讲那个欧洲的不是不太一样的吧？那中国的这个所谓的巫蛊之术呢，虽然是说很多时候是用巫者来的，但是也不见得啊。他有个女卑，他就在宫廷里面，他就叫他来，他会可能他在家里学了那一套，他就到了宫里面来就开始。这个做法搞什么的，那这就等于说是他是可以学来的一种技术，那个跟那个施行技术的人本身是不是巫者没有必然的关系。欧洲的女巫呢，她本身就是那个有问题的，因为她跟魔鬼有来往，所以她的 intention 她的这个所以她的这个性质或者性格是一个 evil 是一个恶的一个性格。那巫者本身就实行巫术的那个人，他并没有说他按着心要害某人，他是一个被雇来的这个专家，他雇来的专家，他可以去叫他做这个事，去害这个人，他做这个事，啊，所以这个中间有一些差别，所以这个问题，你那个问题可能去写一篇东西吧，做一点研究，对，这个很有趣的，但是我目前真的是没有办法说。有一个很系统的说，这是一个某一种什么派别的传承，专门做蛊的，然后跟巫者的这关系是什么直接的？这两种都有，巫者的这个传承的话一定是有在社会中间，那后来跟道教的关系
施行施鼓的这舞者，他到底是个是他的一个副业呢，还是说他诸多他的这个能力中间的一种，他就会搞这个。我补充几句啊，因为的确那个我自己的观察是那个舞者未必放鼓，然后会放鼓的也未必是舞啦，但是我记得看到那个笔记里面提到，就是说告诫那些江南的男性呢，去那个西南那些少数民族的地区呢旅行，或者他们也有很多被贬官嘛，有些人是被派去那里治理那个边疆地区啊。那就是说，你要进入一个人家，你要首先观察他们家有没有什么蜘蛛丝啊、虫子。如果非常的干净，什么搞不好可能就是那个就是这种有那个照顾的人家这样。可是那个文献里面的确没有提到说他是不是巫这样。那我自己会觉得，就是说看了很多杂七杂八跟蛊有关的传说，我觉得蛊比较像是一个垃圾桶的，就是说很多。那些跟巫术的啦，然后那个因为蛊最早那个跟虫有关嘛，可是我们看到就是说 我自己后来发现，刚才张老师也问我，就是说我看到那些跟很多是藉由食物吃进去，然后就是说发作啊什么什么，有一种比较奇特叫飞蛊，那是说晚上会发光，然后一群人会出来会杀人这样，那等等，所以有很多种形式，然后有的跟虫有关，其实有的也没有关系。那但是可能毒的概念在里面，我觉得还是蛮重要的。也许那些瘴疠之地呢，又可能是一种水土不服的一种生理反应嘛。但是有很多记载，他们会把这样的一个身体的或者病体感，会把它跟很多其他的会联想起来，然后去制造他们的相关的论述这样。对啊，所以最主要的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说蛊这个造成的病到底是怎么来，因为当时显然就是说从中医的那个发展角度，我也不是搞中医，不过我知道说在中医发展角度中间，它很难分那个东西它到底是什么造成的，对不对？因为中医的治疗方法是看那个病症，然后对症下药，但那个病症的来源、病因，总在里面讲什么风啊，什么什么这个气啊什么的，这一大堆。就是说各种原因都可能造成那个蛊，所以到现在的医疗可能是那个微生物感染嘛，对不对？那个吐出虫来那其实是有的，因为我肚子里面那种生的那种蛔虫啊什么的都有，对不对？对啊，所以那个跟医学中间的关系其实是蛮那个，就是医学的知识在那个阶段的时候，它无法解释某一些病，那个用蛊来说就很自然，大家就觉得。比如说在那个当代的材料看到的是痣的比较多嘛，从那个一个小法的传统，然后很多都会讲是蜘蛛啊或者是蜈蚣造成的一个剧毒，对，然后那如果是这样肯定是要接触给他吃了或干嘛，对，他咬住到脚你有没有看到比较多这样的资料，对，但是那个从那个朱棣元后论底下，其实他们还是有归纳有一些那个本草的特别对那个痣蛊有效的，所以他们就建议那些德士大夫旅行的时候随身携带用药，对，有一些解药啦，对，就有一些那个解秘方。对，我们看那个法师的传，他也是说，除了用一种法术解决，同时也要配几种药材，好像都是配合的在做。但是好像历史上的记载，就是资料上比较没有怎么去解决这一块。好，就是说都是怎么下蛊，好像没有什么去解决的人，谁在帮忙？治疗这一块，一间治里面有一些记载，对，就是那个地方官甚至把那个药方刻在石碑上，让当地人而且对那一间治里面有一个师傅的确是巫的，所以他们是找另外一个巫来破解他的，然后找到说是他下的那个诀窍。那个其实也就是，其实，在汉武帝那个时候就这样子啊。你要找那个蛊是你找另外一个蛊来破他，就是说找他跟他功力相当的，或者他跟功力更好的人来破解他的那个蛊术，还是需要另外一个法术来破。好，我们非常感谢那个今天老师精彩的演讲，我们最热烈掌声谢谢他。好，谢谢各位的参与，谢谢。